乔伊，你的芭蕾舞表演还有1小时，快来吃早饭吧。好的，妈妈。你饿了吗，我的小宝贝儿 ？Purple， 给丹尼尔来点热牛奶吧。哇！乔伊，快来吃早饭了，你要赶紧趁热吃。妈妈，我不想吃早饭，我又不是很饿。跳芭蕾舞之前必须吃。Daniel， 我的小天使啊！我真不饿呀。别叨叨了，快吃吧。你怎么了，丹尼尔？丹尼尔，你还好吗？啊？怎么了，我的小可爱？肚子很疼吗？这里不可以的，这不行。这儿也不行，这儿肯定也不行。忍住啊，丹尼尔！不！丹尼尔，乔伊，你可不能这样去跳芭蕾啊！耶，做得好，丹尼尔！呜呼，哈哈！选择快速清洗。Purple， 我们要在15分钟之内出发。提高滚筒速度，剩余时间20分钟。剩余时间15分钟。泡奶粉比我想象的难多了。
那是什么声音？哦，哈尔跑，你对那洗衣机做了什么？丹尼尔现在可不是个好时候。警告：您正在试图弹出内部电机 BE2X， 若没有此组件，子系统将无法工作。啊！哈尔婆，它还在动的。警告：洗衣机正在内部点击 BE2X 上运行，请立即断开电机并关闭洗衣机。爸爸，快醒醒！爸爸！那是什么？哈尔普，加油啊！阿尔跑，你还好吗？阿尔跑，坚持住！加油啊，阿尔跑！耶！你赢了，阿尔跑！太酷了！鲍勃，快醒醒！啊，乔伊，我们要出发了，快出来展示展示！唉。哦，乔伊，我的小少爷，你可真帅！快看呐，阿尔跑，太帅了，对不对？再配上他那满是褶边的可爱袖子，真是太……哦！啊！啊！
芭蕾舞表演去不了喽。